说到林心如，她和林志颖有过纠缠，与苏有朋有过约定，转身却嫁给了霍建华。那么林心如到底都经历了什么呢？林心如17岁时，因为一次兼职广告模特，开启了自己的演艺事业。在学生时代的林心如性格不如现在这般外向，在父母心中她是个乖女儿，学校的老师称赞她是个好学生。在一次机缘巧合之下，长相可爱的她被星探发现，邀请她做广告模特。但是那个时候林心如才17岁，因为她涉世未深，所以她的父母不允许她进入娱乐圈。但是林心如心里有一个明星梦，为了接拍这个广告，她和经纪人联合向学校请了假。但是后面事情还是败露了，回到家之后她被妈妈扇了一巴掌，但是她并不后悔做这个决定。在这件事之后，林心如正式踏上了演艺之路。在做女演员之前，林心如做过歌手和主持人，还发行过唱片，可以说她是一名多栖发展的艺人。因为《还珠格格》中的紫薇一角，让林心如变得家喻户晓，关于林心如的绯闻也是层出不穷。林心如到40岁才与霍建华结婚生子，在出道的20多年来，和不少男星都传出过绯闻，其中最让人好奇的就是她和林志颖和苏有朋的绯闻了。20年前，苏有朋和林志颖都是当红小生，而林心如就是夹在他们中间的那个人。林志颖的初恋女友是林心如，那个时候林心如和林志颖合作出演《校园敢死队》，两人因戏结缘，而且两人当时都是年轻气盛，林志颖21岁，而林心如才19岁，这样一颗爱情的种子就在这两个少男少女心中生根发芽。他们两个是一见钟情，而后迅速在一起了。林志颖甚至当众对林心如说，要是你今天敢嫁给我，我今天就敢娶你。这段恋爱甜哭多少人。但是这段美丽的爱情并没有维持很久，在没几年两人就和平分手了。时隔多年之后，林志颖才说出两人分手的原因。在当年刚刚走红没多久的林志颖需要去服兵役，但是服兵役之时自己的事业大受打击，因为两人是异地恋，他和林心如在感情上也开始变淡了。服完兵役之后，两人的事业上已经有了很大的差距了，林心如如日中天，但是林志颖却面临过期的风险。有人说这些都不是他们分手的理由，真正导致两个人分手的原因是因为苏有朋的介入。林心如在拍摄《还珠格格》结识了苏有朋，结为好友。在宣发《还珠格格》的时候，林心如公开表示她对苏有朋很有好感，然后两人的绯闻就在网上闹得沸沸扬扬的，而且两人还有个私下约定，这些风言风语就传到了林志颖耳朵里。本来就摇摇欲坠的恋情，最终加上了最后一根稻草，彻底压垮。分手后，林志颖也在其他节目里说道，林心如的异性缘太好了，太招男人喜欢，这一点是他们谈恋爱的时候他最苦恼的。已经在45岁的林志颖上节目还对林心如的事情一直难以忘怀，但是苏有朋和林心如并没有在一起，一直都是多年的好友，所以这件事情的真与假已经没法验证了。现在随着林心如结婚，林志颖也有了家庭，以前的谣言已经变得不那么重要了。如今他们三人已经成为彼此的好朋友。有喜欢明星故事的点一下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